结婚6周年纪念日，老公说要为我准备个惊喜。我在山顶苦等3个多小时，直到大雨滂沱都没能等到他的出现。老公的小青梅却发了一条定位在半山酒店的动态：小别胜新婚。照片里，两人躺在洒满玫瑰花瓣的床上，十指相扣。男人的无名指上空空如也，赤裸的胸膛上却有几道红红的抓痕和浅浅的牙印。我一阵恶心，在底下评论道：被狗咬了，记得打破伤风。看到照片的那一刻，我第一反应是贺念成脏了，我不想要了。所以当贺念成破天荒打电话来向我解释的时候，我只是淡淡的说了2个字：离婚。贺念成沉默片刻：你不要胡乱吃醋好不好？我和悠悠从小一起长大，就跟兄弟一样，开玩笑怎么了？心里脏的人才看什么都脏。再说了，我们只是偶然遇到，外边正在下雨，他身体又不好，我怕他出什么事，所以才带他来房间避雨。越解释越心虚，我不耐烦地打断道：我还在山顶，我等了他3个小时，淋了1个小时的雨。山顶没有避雨的地方，我也不敢贸然下山。贺念成听到我现在处于危险中，有些着急：你等着我，我去接你。又等了1个小时，直到雨停，我都没等到贺念成出现。下过雨的山路泥泞难行，刚走了几步就溅上满身泥泞，我连打了几个喷嚏，忽然感觉自己的心也沉入了泥里，难受又恶心。回家后，我洗了个热水澡，看到李悠悠新发了一条动态：雨再大也不怕，我的白马王子会送我回家。从没有点赞评论过我朋友圈的贺念成在底下评论道：永远保护我的公主。再刷新只剩一条横线，不知道是不是贺念成把我屏蔽了。头疼的厉害，我吃了几片感冒药，沉沉睡下。睡着没一会，贺念成掀开我的被子：为什么不等我？我饿了，起来给我做饭。再多煮1碗姜汤，李悠悠淋了点雨，我等会给她送过去。骤然惊醒，我头更疼了，语气也更加不耐烦：李悠悠没喂饱你吗？贺念成蹭的一下站了起来，满脸怒意地看着我：夏明月，你没完没了是吗？我不是都已经和你解释清楚了吗？我回来的晚是因为路上堵车，你一定要在结婚纪念日和我闹吗？亏我还这么用心给你准备了惊喜。说着，贺念成把一个小盒子扔了过来，盒子不小心砸中我的眼角，疼得我眼泪一下掉了下来。他很意外，有些慌乱地来检查伤口。手靠近的瞬间，我闻到了一股浓郁香味，这个味道是李悠悠常用的洗发水。我几乎能想到她的手穿过李悠悠的发梢，一脸温柔缱绻的模样。我厌恶地推开，目光落到了地上的盒子上，里边的项链掉了出来，是我一直喜欢的那款，也是李悠悠脖子上戴的那款。只是廉价的光泽感暴露了一切。在这场婚姻里，李悠悠得到的是正版项链和真实的爱，我所得到的只是一个又一个欺骗。我甚至懒得问他半山别墅的惊喜到底是为谁准备的。现在是凌晨1点了，我缓缓抬头看向贺念成，6周年纪念日过去了，我们的婚姻也结束了。行了，别说气话，我想带你去医院看看。贺念成看着我的眼角渗透出的点点血迹，一脸心疼。他不顾我身体虚弱，强行把我从床上拽起来，假装成一个关心妻子的好丈夫，非要送我去医院。我迷迷糊糊，连件外套都没来得及拿。车里温度打得太低，我把玩偶抱在胸前，仔细一看，我最喜欢的小熊玩偶上贴了2个夸张的假睫毛，像是赤裸裸的挑衅。贺念成注意到我的异样，上次接李悠悠的时候，他说这个娃娃可爱，随手贴的，小姑娘嘛，你别和她计较，明天我给你买个新的。这个小熊是去世的奶奶给我买的。我心疼地把她的脸擦干净，一句话都不想说多。就在这时，李悠悠电话打来了。那个老女人睡了没呀？别管她了，过来和我们一起喝酒，大壮和菲菲也在。贺念成尴尬地看了我一眼，他在我旁边。那让土包子，嫂子一起过来呗，别活得跟个老古董一样。看着李悠悠发来的定位，贺念成马上调转车头。我不想去，我要回家。喝酒2个字勾起了我难堪的回忆。那是我第一次见贺念成的朋友，精心准打扮却惨遭嘲笑。他们明知我不胜酒力，他们还故意轮番劝酒，然后拍下我醉酒后的各种丑态发到网络上。而贺念成为了送李悠悠回家，把喝醉的我一个人扔在酒吧里。醒来时，我身边围了一群不怀好意的男人。
虽然经理过来替我解了围，但是那种恐惧感，我至今想起都浑身发抖。贺念成却早已将往事忘得一干二净。你别这么自私好不好？我和老朋友聚一聚怎么了？我也从没干涉过你的社交自由啊。那你放我下来，我自己回家。脑袋昏昏沉沉，我只想好好休息，也根本没力气和贺念成争吵。不行，你不给我朋友面子就是不给我面子，今天你必须去。他的倔脾气了又上来了，见我面色难看，又找补了一句，乖，去打个招呼我们就走，别再让我不高兴了。到了目的地已经是凌晨2点多了，李悠悠一见面就给了贺念成一个热情的拥抱，然后上下打量了我一眼，嫂子的架子可真大，该不会还在生我的气吧？女人就是小气啊，我和念成哥哥都一起玩了这么多年了，我们要是想发生点什么，还能轮得到你和他结婚吗？说着，一群人热络地拉贺念成入座，4个位置只有我还站着。哎，我们几个人从小玩到大，都习惯了，这也没有多余的位置了。李悠悠环顾四周，冲我笑了一下，要不你先回去吧，反正我们聊的东西你也听不懂。他们4人是从小一起玩到大的好朋友，年纪最小的李悠悠是他们之中的团宠。在深爱贺念成的那些岁月里，我努力的想要接纳他的朋友，融入他的生活。可是每次聚会，李悠悠都会带头回忆过去，嘲笑我的出身，聊些我插不进嘴的内容，把我晾在一旁。见气氛有些尴尬，大壮站起来要给我让座。嫂子，你坐。我看着大壮，忽然想起，他曾不止一次地问过贺念成，夏明月哪里比得上李悠悠，你怎么和他结婚了？贺念成是怎么回答的？他说那段时间和李悠悠吵架了，一时冲动。我早就后悔了，但是又觉得他舔了我这么多年，也挺可怜的。想到这，我轻轻叹了口气，不用麻烦了，我们离婚，位置就够了。2个人的婚姻没有第3个位置。贺念成满脸错愕地看着我，结婚这么多年，这是我第一次在他朋友面前下他面子。往常就算他喝酒到深夜，一个电话，我也会无怨无悔地去接他回家。可现在，我不想再为他继续委屈自己了。大壮和菲菲忙过来打圆场，李悠悠嗤笑一声，拉着贺念成的手，阴阳怪气，最没用的女人才会拿离婚威胁男人。贺念成面子上挂不住，冲我沉下脸，夏明月，我是不是对你太好，把你宠坏了？你忘了曾经哭着求我不要离婚的日子？我拿上手机，一语不发地离开。我不会再哭着求他了。在李悠悠刚回国的时候，我曾经因为他们之间过分暧昧的兄弟关系和贺念成起过很多次争执，每一次贺念成都会说受不了就离婚。那时候的我还沉沦在虚假的爱意里，一次又一次向贺念成道歉认错，祈求原谅。我在家门口给他下跪过，在寂静无人的深夜痛哭过。可是贺念成却把我的忍让，我的爱当成践踏我的理由。这一次我不会再低头了。我回家收拾了自己的行李，搬到了婚前买的小房子里。这是我的陪嫁，是我用自己赚的私房钱买的。当时贺念成知道我买房时还和我吵了一架，傻子才买公寓，又小又偏，丢死人了，你还不如拿这些钱买个车，这样我开出去多有面子。后来我爸妈又给了我买了辆顶配豪车当陪嫁，贺念成这才满意。我很庆幸当初没有听贺念成的蛊惑，这个小公寓是我的避风港，而那辆豪车已经成为了李悠悠的专属座驾。折腾了这么久，天已经大亮，我睡意全无，干脆去打印了离婚协议。回到家，却看到贺念成站在门前。我有些惊讶，这是他第一次主动来找我。昨天晚上说我话说得太过了，可你实在不应该那么对我的朋友，你去和李悠悠道歉，这个事就当过去了。昨天走的时候，我听到李悠悠说，暴发户的女儿脾气就是大，娶了这样的女人，真是倒了8辈子霉。贺念成对外人描述的我，是一个疑神疑鬼，整天争风吃醋的怨妇。殊不知，在这场婚姻里，从来都只有贺念成在闹脾气，他只会对外人展现出温和有礼的一面。回到家的他，龟毛难伺候，菜里加了葱花，都会让他对我大发雷霆，怒斥我一点用都没有，然后摔盘而去。该道歉的从来都不是我。我把离婚协议塞给了贺念成，自己开门回到房间。贺念成紧随其后，从身后紧紧抱住我。别闹脾气了，我道歉还不行吗？他的手不断在我身上游走，我知道这段时间冷落你了，你心里有气，我答应要孩子还不行吗？我正脱开，
使劲地给了贺念成一巴掌。别碰我，我嫌脏。贺念成半边脸迅速红了起来，眼中也染上晕色。可他还没来得及发怒，我便晕了过去。再醒来是在医院，贺念成坐在我床前，一脸关心。明月，吵架归吵架，别拿身体和我赌气好吗？高烧晕厥，这次你真的是吓坏我了。我为什么会发烧，你不知道吗？是谁害我淋雨？是谁让我在外边奔波了一夜？是谁说要送我去医院，转头和朋友去喝酒？贺念成有些心虚的别过脸。不说这些，来吃点东西吧，我给你做了粥。没有海鲜的海鲜粥，只剩下稀稀拉拉的米粒，像是倒掉的泔水，让人看着就觉得恶心。恰在此时，李悠悠推门而入。贺念成，你做的海鲜粥味道真不错，但是我还没吃饱，你再陪我去楼下吃点吧。贺念成有些为难地看向了我。去吧，我随手把粥扔进了垃圾桶。李悠悠胃不好，贺念成有些尴尬地想要解释，李悠悠却挽起贺念成的胳膊，不断催促。贺念成纠结片刻，给我留下一句，等我回来给你带好吃的，便匆匆离去。我给自己点了外卖，挂完点滴后找医生开药。医生抬头看了我好几眼，刚刚那位是你老公吗？是前夫。那就好，我正奇怪呢，你昏迷的时候，他和那个短裙女人，一会在走廊搂搂抱抱，一会又在你的病床前亲嘴，把医院当酒店了。他把药方和手机一起递给了我，留个联系方式吧，有什么不舒服可以随时联系。我看着他眼底的期待，心领神会的点了点头。回到家后，我看到贺念成发来的消息，公司有急事，不能陪你了，你要是不舒服就给我发消息，我会第一时间去看你。说得好听。我记得有一次我急性肠胃炎，疼得死去活来，贺念成却嫌弃我吵到他睡觉，抱着被子去了书房。不舒服就去找医生，和我说有什么用，我又不会治病。所以这一次我心里烦闷难受，直接联系了新认识的医生。我们一起喝了咖啡，逛了街，心情舒展了不少。可当我回到家后却愣住了。小小一间公寓里挤满了人，双方父母贺念成、李悠悠齐刷刷地看向了我。贺念成眼眶泛红地看着面前的离婚协议，李悠悠抱着手臂看着我，真没见过你这么不要脸的女人，念成哥哥对你这么好，你还在外边勾搭了别的野男人。妈妈拿着我和医生逛街的照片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贺念成说你婚内出轨，非要离婚，你们的感情不是一直很好吗？我没有想到贺念成会卑劣到如此地步。贺阿姨狠狠一拍桌子，离婚，这种不守妇道的女人，我们家可不要，怪不得这些年一直怀不上，要我看，就是平时不检点，玩坏了身子。一群人七嘴八舌，把各种恶意、下流的话加注在我的身上。我看了贺念成一眼，强忍怒火。贺念成，你别颠倒黑白，人先告状了，你以为你在私底下做的那些事，我都不知道吗？我本打算给你留点颜面，既然你不要脸，也别怪我不客气。我从卧室拿出一个盒子，搬家那天，我发现了一个比贺念成出轨还要让我震惊的秘密。我隐忍不发，就是为了等待合适的机会。现在机会到了。我问你，当初为什么娶我？你喜欢了李悠悠这么多年，为什么在最后时刻选择我而不是他？贺念成不明所以。你又在发什么疯？我说我很多次了，我娶你是因为我爱你，我和李悠悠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，我们之间清清白白。李悠悠假装伤心地哭了起来。叔叔阿姨，我真是没法活了。嫂子一天到晚造谣污蔑我和贺念成，已经严重影响到了我的正常生活，她这是故意逼我去死啊。贺阿姨心疼地搂着李悠悠安慰。贺念成一脸痛心地看着我，我真不明白你为什么变成这样了，你自己做错事，为什么要怪罪无辜的人，为什么要恶意败坏一个小姑娘的名声？明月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我冷笑一声，把盒子里的资料甩在了贺念成脸上。你选择我是因为我家条件更好，当时你们家的公司濒临破产，需要用我的嫁妆去填补亏空。我们结婚这些年，你一直在和李悠悠不清不楚，开房记录、监控录像我都有。结婚这么多年，贺念成家人一直嫌弃我是暴发户的女儿，嫌我心思多，不如李悠悠单纯率真，嫌我满身铜锈，不如李悠悠知书达理。可是没有我，哪来他们如今富贵的生活？听我这么说，贺念成一下急了。夏明月，你别胡说八道，我什么时候用过你的陪嫁？
我这次把双方父母找来，就是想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没必要这样倒打一耙。我打开电视，把两人在医院的视频放了出来。视频里，我脸色惨白地躺在病床上，昏迷不醒。贺念成却抱着李悠悠，不知道在说些什么。两人在我跟前嬉笑打闹。见我没有醒的迹象，李悠悠一下子吻向了贺念成。贺念成愣了片刻，不仅没有推开李悠悠，反而加深了那个吻。接着画面转到走廊，两人抱了许久，才依依不舍地分别。我找那位医生，就是为了拿到这段录像。我的声音有些哽咽。这样的视频我还有很多，车载录像记录了更多刺激的画面，你们要是想要，我可以一起放给你们看。畜生！爸爸当场暴怒，拿着板凳朝贺念成砸了过去。要不是妈妈极力阻拦，他差点要冲过去和贺念成打了起来。我女儿在医院昏迷不醒，你们居然在她床头做这种事，如此明目张胆，真不知道这些年我女儿在你家里受到了多少委屈。受到多少委屈，我自己都已经记不清了。我只记得很多事情到最后我都已经习惯了。在贺念成不断洗脑和规训下，我不敢发脾气，不敢质疑，只能默默怀疑自己，独自一人承受所有的痛苦。幸好那场大雨浇醒了我，也让我彻底看清了这个我爱了6年又骗了我6年的男人。爸妈，你们听我解释，事情不是你们看到的这样。贺念成眼中的骄傲再也不见，脸色惨白，手足无措地解释。可是面对板上钉钉的事实，他又能怎么解释呢？在过去，他可以仗着我对他的爱与信任，一次又一次欺骗我。而现在，在场的所有人，没一个会相信他的鬼话。我静静地看着贺念成，现在签字离婚，我还能给你留下最后的体面，再闹下去，两家都不好看。我不离婚，夏明月，别对我这么残忍好不好？这些都是误会，我心里只有你一个人。我们结婚6年了，难道你不明白我的心吗？我短暂地回忆了一下。6年，爱意退散以后，我甚至找不到什么贺念成爱过我的证明。他没有接送过我上下班，没有为我做过一顿饭。6年来，第一个也是唯一的惊喜，还被李悠悠截胡了。如果我没有见过他对李悠悠热烈、不顾一切的爱，我或许还能骗骗自己。贺念成就是一个不善表达的人，可偏偏他对李悠悠的好，我全都看在了眼底。明月呀，男人在外边应酬都是常有的事，这俩孩子从小一起长大，可能有点失去分寸，可这也不是大事。你听我的，你们要个孩子，等孩子出生了，男人的心也就定了。我避开贺念成妈的触碰。你愿意过这种日子是你的事，我眼睛里揉不了沙子。你们不是一直看不上我，想让李悠悠当你们儿媳吗？现在可以如愿了。不过你们必须把我陪嫁，还有婚内转移走的共同财产，一分不少的还给我。共同财产花在谁的身上，大家都心知肚明。见所有人都看向了自己，李悠悠脸上有些挂不住。念成哥哥，你帮我说句话呀，不是这样的，我没有。一直坚定维护李悠悠的贺念成此时没了声音。他走到我的身边，可怜巴巴地望着我。别说这么残忍的话好不好，我会难过。见我要走，马上拉住我的手。受到冷落的李悠悠瞬间红了眼眶，哭哭啼啼地跑了出去。你们就是联起手来逼我，好，我去死刑了吧，我死了，你们就能没有顾忌地在一起了。握着我的那只手瞬间松开，几乎是下意识的。贺念成追了上去，跑到门外的时候才后知后觉停下脚步。他有些尴尬地回头看向我。明月，我只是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出事，就算只是个陌生人，我也不会坐视不理的。我淡然一笑，没有反驳。往事还是不由自主地浮现在我脑海中。我与贺念成最大的一次争执，是我发现他把我的维生素换成了避孕药。我生气地质问他，如果你不想要孩子，可以和我说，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知不知道过量服用避孕药对身体损伤有多大？贺念成不以为意地反驳，那管我什么事，反正我就是不想要孩子，你要是不愿意吃药，那我们就分房睡。我不明白为什么他会对要孩子有如此强烈的抵触心理，直到我不小心看到了他和李悠悠的聊天记录。李悠悠说，我可以原谅你娶了别的女人，可我不想看到你们生儿育女。我知道你心里没有他，但是孩子会转移走你的注意力，我要你永远成为你心里最重要的那个人。我要得到你全部的爱。那一次，我第一次生出了离婚的念头，成天哭得死去活来，做什么都浑浑噩噩，甚至在回家的路上被跟踪了都没发现。
当我意识到不对劲以后，慌乱之下赶紧给贺念成打电话。他不屑道：“给我打电话干什么？你不是很硬气的离家出走吗？有本事就自己解决啊！”当我想打电话报警，那人却抢走了我的手机，一圈将我打倒。幸亏我随身携带防狼喷雾，才惊险地逃过一劫。贺念成来警察局接我的时候，高高在上：“夏明月，你看看你，没了我你就是个废物，连自己都保护不了。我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勉强原谅你这一次。我说了，我和李悠悠只是朋友，以后别再胡乱吃醋了，好好跟我过日子吧。听话，只要你听话，我会好好爱你的。打个巴掌，给个枣子。”我就这样在贺念成的不断洗脑下，一点点失去了自我。现在再想想，只觉得讽刺。他在乎李悠悠的安危，在乎陌生人的安危，唯独不在我这个妻子。在看向门口时，贺念成早已离开了。我把目光转向贺念成爸妈，指了指门口：“你们也走吧。”他们还想拉着我爸妈求情，爸爸一个多余的眼神都没给他们，最终只得讪讪离开。刚刚还拥挤吵闹的小屋一下子安静了下来。我抬头看向爸爸妈妈，眼泪不由自主地落了下来。妈妈一把把我抱进怀里：“早知道我的宝贝女儿受了这些委屈，当初说什么我也不该让你嫁给她。”作为家里的独女，出嫁时候爸爸妈妈怕我受委屈，给了大笔的陪嫁。这些年他们处处对贺念成家以礼相待，各种补贴，为的就是他们能够善待我。可是我们一家人的礼貌换来的却是蹬鼻子上脸。没事，都过去了，你跟我们回家去，剩下的事情我们帮你解决。我摇了摇头，嫁给他是我自己的选择，我也该为此做个了断。这个小公寓是我自己挣钱买的，我已经长大了，不需要再依赖别人，我相信我自己一个人也能生活得很好。在过去的岁月里，我把贺念成当成自己的依靠，生活的日常就是围绕着他打转。可是现在想想，我根本没有那么差劲，离开他，我只会活得更好。女儿长大了，妈妈心疼地摸了摸的脸：“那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有什么问题就和爸妈说，我们永远都站在你这边。”说到这，妈妈低下头：“之前也是我们不好，每次吵架都劝你们和好。我从小被娇宠着长大，也是家里娇蛮任性的小公主，而贺念成在外人面前伪装的实在是太好，所以吵架回娘家的时候，妈妈总会劝我，过日子不比谈恋爱，要收收脾气。他们根本不知道我这些年所经历的一切，我也不想说出来让他们白白担心。没事的，都过去了。我不愿再去想那些不开心的事情，安慰了爸妈几句，便送走了他们。简单的收拾了一下房间，我开始准备找工作。被贺念成关在笼子里圈养了这些年，我也是时候看看外边的天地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都过得十分悠闲。我打算先在外历年几年，再回家接手公司。投完一大堆简历，点了几个爱吃的外卖。我抱着奶茶和炸鸡窝在沙发上看电视。有人敲门，我以为是外卖到了，开门去看，居然是贺念成。他看了眼屋内，眉头微微蹙起：“夏明月，你怎么堕落成这样了？听说你在找工作，何必呢？留在我身边不好吗？我可以养你一辈子，给你最好的生活。”他目光落在我手上的奶茶上：“你也不用天天吃这些垃圾食品。你没病吧？你是不是忘记了，所谓最好的生活是通过压榨我换来的？”贺念成有洁癖，不是普通的洁癖，是双标洁癖。他不允许低血糖发作的我在车里吃糖，却允许李悠悠在车里吃薯片。他不允许家里出现外卖奶茶这些垃圾食品，却愿意陪李悠悠去吃地摊。为了维持他高标准的生活，我每天6点多就要起床打扫卫生做饭，1日3餐严格按照食谱严格搭配。可是贺念成又在家里吃过几顿饭，他嫌弃我掉头发，我一天要清理好几次地板，而李悠悠的头发此时此刻就粘在他的身上。明月，我们已经在一起6年了，过日子都是这样磕磕绊绊，相互磨合的，你离开我也不可能过得更好。你要是不愿意做家务，我们可以请保姆，你要是在家闲得无聊，我可以在公司里给你安排个清闲的职位。至于李悠悠，我也可以和他划清界限。我已经为你做出这么多让步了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？我想起刚结婚那会，我几乎什么都不会做，也曾提议过出钱请保姆或者家务分工。贺念成满脸嫌弃地看着我，那我娶你干什么？又丑又没用。然而到了李悠悠面前，他突然什么都愿意做了。他可以捧着一碗热乎乎的海鲜粥对李悠悠说：“你什么都不用会，
我会照顾你一辈子，在我心底，你永远都是那个长不大的小公主。想到这，我无比嫌弃地关上门。贺念成却突然伸手去挡，眼见手被夹得通红，都不愿松开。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想带你回家。贺念成猛地抬头看向了我，眼泪一滴滴顺着脸颊滑落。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你为什么就是不愿意相信我？我对李悠悠只是哥哥对妹妹的照顾，那天晚上也是喝了点酒，一时冲动。酒醒了以后，我觉得自己很对不起你，我想过和李悠悠断掉，和你好好的过日子。那次在医院，他说他爱我，舍不得我，想最后亲亲我，抱抱我，我一时心软就答应了。明月，你相信我，那次我真是打断和他彻底断开的。这是贺念成第一次在我面前哭，也是第一次承认自己的错误。看着贺念成一脸懊悔痛苦的模样，我原本早已不起波澜的内心，此刻好像被人投进了一颗石子。我深呼一口气，把奶茶泼到了贺念成的脸上。我心底泛起的涟漪，不是心软，而是恶心。贺念成没有躲闪，也没有生气，他充满哀伤地看着我，打我吧，只要你能消气，只要你能跟我回家，怎么打我骂我都行。打你我都觉得是脏了自己的手。贺念成，如果你还要点脸，就永远也不要出现在我面前。明月，你怎么可以对我这么无情？贺念成突然逼近，扣住了我的肩膀。当初是你先来招惹我的，凭什么说不爱就不爱？只要我不同意离婚，你就永远都不能从我身边离开。在我还没反应过的时候，贺念成拦腰抱起了我，不由分说的要带我离开。我拼命挣扎，拉扯间扯开了贺念成衬衫的口子，腹肌上红印已经消失，可锁骨上的草莓却还清晰可见。贺念成愣了一下，下意识地放我下来，手忙脚乱地遮掩住。不是你想的那样，蚊子叮的对吧？我红着眼睛看向贺念成，你怎么有脸碰我的？贺念成，你不觉得自己很脏吗？我现在多看你一眼都恶心的想吐，赶紧从我家里滚出去，不然我就报警了。不知道是我话还是眼泪起了作用，贺念成连连后退了几步，看我的眼神都带上一丝小心翼翼的讨好，最后红着眼睛落荒而逃。当天晚上，我收到了贺念成发来的视频，他用凉水一遍又一遍冲洗自己的身体，还对我说道：明月，我好好洗干净，你别生气了好不好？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求求你了。我直接把贺念成所有联系方式拉黑，连夜搬到了爸妈名下一套闲置多年的房子里。我害怕贺念成再次找到我家里，做出什么过激的事情。思前想后，联系律师，准备起诉离婚。我做好了一切准备，可惜百密一疏，把李悠悠给遗漏了。恋爱中的女人比名侦探柯南还要厉害。李悠悠煞费苦心地找到我面前，你这个贱人，都是你挑唆贺念成不理我，你算是个什么东西？先来后到懂不懂？你才是破坏我们感情的小三。我告诉你，不要以为你赢了，只要我略施小计，就能让贺念成重新回到我身边。我揉了揉被吵得不行的耳朵，回道：求之不得。那样的垃圾，谁爱要谁要，反正我是不会再要了。李悠悠愣了一下，显然没想到我是这样的反应，他又马上冲上前，试图激怒我。行了，别耍你那些小把戏了，门口装了监控，你别想碰瓷我。激怒我，逼我骂他或者打他，然后再哭哭啼啼找贺念成告状。这样的把戏，李悠悠这些年已经不知道用过多少次了。他愣了一下，还想再说什么，贺念成已经找了过来，满脸憔悴，身上还有用香水掩饰过的酒味。见到我瞬间，死水般的眼睛顿时有了光彩。悠悠说：你在这，我终于见到你了，你不知道我有多想你，这段时间我真的没有再联系过他，我真的改了。你相信我好不好？我再也不会逼你做你不喜欢的事情，再也不敢欺负你了。别不理我。李悠悠看我的目光更加怨恨。曾经的贺念成对他来说召之即来，他怎么都想不到，有一天他需要通过我才能见贺念成一面。如果你是来签离婚协议的，那我欢迎；如果不是，那我就去叫保安了。贺念成看了我很久，这一次他甚至都不敢伸出手来触碰我，缓缓开口道：好，我签字，你让我再多看看你好不好？我把贺念成放了进门。李悠悠想去拉他的手，被他嫌恶地甩开。进来以后，贺念成一直盯着我，似乎有千言万语堵在心头。我给自己泡了杯热茶，坐在沙发上看书。签完字就走吧。夏明月，
你真的没有其他的话想对我说吗？见我不回答，贺念成继续自顾自地说了起来，说起我们在盛夏傍晚的初遇，说起我们6年的婚姻。他说他很爱我。期间有个警察打来电话，说李悠悠出了车祸，他也只是冷冷地挂断电话，继续向我诉说。一念之差，真的就是一念之差，如果当初我守住了底线，我们就不会走到这一步。说着又狠狠抽了自己2个耳光。我知道现在后悔也没用了，我只求你别躲着我，哪怕让我在你看不见的地方远远看你一眼也行。我打了个哈欠。说完了吗？说完签字走吧。屋外忽然下起大雨，贺念成流着眼泪在离婚协议书上签下了自己名字，然后毅然决然地走进大雨中。这场雨下了1天1夜，贺念成也在雨里站了1天1夜。贺念成家人轮番来劝他，一步不肯离开，自虐般地惩罚自己。我拉上了窗帘，隔绝了屋外的一切喧嚣。我对贺念成的爱起于多年前盛夏傍晚的微风，终于入秋深夜的大雨。从今以后，我会开始崭新的生活，而贺念成的一切都与我无关。